政务司司长陈国基表示，本港疫情向下，有条件推行免核酸检测通关，但要视乎中央的取态，如果中央允许就可以随时推出，但未能承诺在农历新年之前实施。陈国基在接受经济日报专访时指出，通关初期要求港人去内地之前需要核酸阴性是力求稳妥，避免出现跨境交叉感染，将来的目标是以快测代替，而终极目标就是无需检测。他又说，当局是逐步有序地放宽通关，并不是接牙膏。陈国基又说，高才通计划推出首两周已经接获了近5800份申请，当中4200份已经处理，逾90%获批，有逾800人的年薪高达250万元。